Hello， 小朋友们，我是故事大王皮皮，欢迎回到《山海经》的世界。哎，小图，上次你说到百鸟之王的时候，神秘兮兮的，你到底在卖什么关子呀？他呀，就是这一次你要找的少昊，他不仅是百鸟之王，还是西方天帝呢，而且他的臣子都很特别哦。今天你要回答的问题就是，少昊派谁去掌管军事呢？嘿嘿，我先在这里祝你好运了。西方天地，我记得西方有一座很有名的山，叫长留山，不如我先去那里看看。哇哦，这里的野兽和鸟儿身上都长着奇特的花纹，哎，连山上的石头都是五彩斑斓的呢。咦，哪来的琴声？好像是从这座宫殿里传出来的。嘿嘿，我看看去。不错，真是个天资聪颖的孩子。都是少昊叔叔教得好。少昊叔叔，您是怎么学会弹瑟这种乐器的呢？原来他就是少昊。不过这个小孩又是谁呢？这得从我的爸爸妈妈说起了。我的妈妈黄娥是天上的织女，白天她就用彩色的丝线织彩霞，到了晚上她就喜欢坐着小船在银河里徜徉，看熠熠星光。有一天，我妈妈坐着小船飘到了西海，那里长有一棵800丈高的大桑树，树下还站着一个翩翩少年。我猜那应该就是叔叔的爸爸了。没错，我爸爸可是东边最耀眼的启明星，他弹的瑟可好听了。妈妈听了之后就爱上了爸爸，后来呀，他们就幸福地生活在一起。1年后，我就出生了。听说我出生的时候，天上盘旋着红、黄、青、白、黑5只凤凰，好看极了。再到后来，我爸爸就亲手为我打造了一把瑟，还教我怎么弹奏，所以呀，我才对瑟这么了解呢。原来是这样。启禀陛下，凤凰、鱼鹰、布谷鸟和苍鹰几位大臣前来求见。孩子，你跟我一起去上朝吧，看看我是怎么管理国家的。咦，原来少昊的臣子都是鸟儿啊！这几位大臣都是什么官啊？凤凰懂得看天气，所以他掌管历法。而鱼鹰呢，看起来非常威武，我就让他掌管军事。布谷鸟是懂建筑的专家，所以我就让他负责各地堤坝和大楼的修建。苍鹰非常威严，他呀就负责管理监狱。哇，少昊叔叔，你可真会挑选人才，难怪国家治理得这么好呢。你以后也会成为北方的首领，选拔人才的时候也要根据他们的特长来分派任务。原来这个小孩长大后就是北方大帝颛顼呀！陛下，刚刚收到来信，颛顼少爷是时候回到他自己的封地去，准备继承帝位了。唉，这一天终究还是来了。孩子，你快收拾收拾，准备启程吧。等你走后，我就将这把瑟扔进大海。如果你听到海上传来瑟鸣唱的声音，那就是叔叔对你的思念。哇，少昊和颛顼之间的情谊真是太感人了。哎，皮皮，别感慨啦，
颛顼离开后也做出了一番事业呢，这是好事。小图，我已经找到问题的答案了。因为鱼鹰看起来很威武，所以少昊就派了鱼鹰掌管军事。嘿嘿，小图，你的任务也没什么难度嘛。哼，你别太得意哦。下一关你要找的角色可不是好对付的，只要他一出现，大地就会立刻变成一片荒芜。啊，这么恐怖啊！呵哈，小朋友们，下一次皮皮在《山海经》里又会经历怎样的冒险呢？我们下期再见啦！